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不玩游戏。我是白江，我是姚文乐，这是 Gameker 跟我的艾奥利亚音乐社共同推出的一个关于音乐类的节目。为什么我们会在 Gameker 这个游戏平台来推出这个音乐类的节目啊？音乐跟游戏有很大的关联。其实很多玩游戏的朋友都会很喜欢游戏音乐，而且好像你做了很多的混剪 remix 都对游戏的。以前为什么会喜欢音乐？其实也是因为玩游戏，游戏玩了可能忘了，里面的 BGM 却记住了。对。同时，我们也希望能给大家带来更多的音乐背后，的这些音乐人，包括游戏音乐的制作的过程、日常、辛酸、辉煌。当然，我们所说的真正音乐人呢，不是说我们平时可以在很多媒体上面看到的，我们说的是真正的音乐人。而且这些音乐人也非常喜欢游戏，喜欢的。我认识一位非常厉害的一个吉他大师，他就是Gameker 的粉丝。音乐的节目呢，其实都很单调，但是我们这个节目呢，是一个非常欢乐的一个节目，所以我们叫诗谈。我们一边诗一边谈。我们的节目呢就叫做爱因斯坦。对，那我们一开始要做什么呢？还没想好。这是Gameker做大乱斗给了我们这个主题，要不我们就做个大乱斗。好，我们可以试一下里面的音效，提取一些素材然后做一个差不多电音的东西。把它做成一个 dubstep。对，那就而且它的主题曲很好听。那就开干。来吧，走。我们先拿大乱斗哈，然后来采集一些声音。这个可以做嗨嗨，或者是做军鼓。这个可以做嗨嗨。林克，你平时玩这个游戏吗？没有，因为我上次跟李乐玩了之后，我就不想玩了。为什么被虐？对，哇，采集这些东西真的是很辛苦啊。其实这样子也挺快的。快吗？对啊，才5个人，快吗？哪里快？逼！它里面的这些声效真的很多超多。这个录一集还需要吗？录一集，我觉得可能不需要吧。绿帽子算了，先不要了吧。对啊，太绿了哈。因为他戴个绿帽子，我们嫌弃他，这样好吗？那就嫌弃他吧。来当我们的碧池公主。碧池公主后面还有个菊花公主，看到没有？他居然要亲你身上，酷棒！哦，这个后面这个人他是念他们的名字的。对啊。哦。那我们可以说，比如说酷爸，然后他几个可以，然后就配上他们的这个动作啊，对。哦，这就是传说中的萨尔达，对不对？他真正的萨尔达，他并不出名，很出名，他的名字很出名。你觉得制作里面哪个步骤你觉得是最枯燥？选音色，选音色，1天编曲，3天找音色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我们今天可能会用到的一些设备。这个是一个 Machine 的一个鼓机，然后里面会有一些音色。这个呢是一个MIDI 键盘，等一下很多的有音乐的东西就要靠它来弹进去。这是鼓电的，这种 Vision 出了一个鼓电，然后就很多人表演的时候会经常用这个东西。那WiFi 教练嘛。这是我见过这里面最屌的一个设计，我跟你说，它好像在，但是这个这个可以做一个 pad， 补更多的水。对。你这人不能按成功一次吗？这2个声音。亲爱的，你过来。好像差不多了，我们差不多快用完了。然后还有很多角色我们还没打出来，所以不过我们现在选的这些角色还有这个音效，基本上做一首音乐应该是没有问题了。做素材是吧？有个警报的声音可以用一下。这个可以用一下。所以这是洛克人吗？那我们就打一个洛克人，因为洛克人也很经典。你打得赢吗？可以的。回来！对不起，所以洛克人我们失去他了。对，我们现在用这个 Final Cut， 然后我们现在要把每个人的刚才我们采集到的音色，然后每个人分离出来，然后把音频也要分离出来。做音乐之前的准备是非常累的。哇，来加餐啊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OK 了。来吧，我们继续下一步吧。我们现在选一个低音，不是 kick，
叫做地鼓，这个找个重一点的，我觉得需要一个重一点的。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那这个这个可以。然后我们现在用的这个软件叫做 Ableton。好，这样一段鼓就做好了。对，这是一个 dubstep 的速度，一般 dubstep 就是用在这样的速度上面。然后这个，对，这个放的比它跟你先拉一个过去，这个叫一个不稳定感。这个太不稳定了，这个太稳定了，咚哒咚咚哒咚咚，这个位吧，这个位应该是对这个可以听一下。对，就有 layback 的感觉。我们现在听到一个滴咕咕咕滴咕咕咕，这个东西是节拍器，然后节拍器呢，就是保证我们在做音乐的时候的拍子是稳定的、规律的。对。对，真的那个是卡在它，就像打到你肾上了一样的感觉。这种就很酷。还行。那现在我们这个是我们的鼓的基本的节奏型啊，还不是一个完全的节奏型，只有你的 kick 跟 snare 这两个是一个叫做地鼓，一个叫做军鼓。现在这个声音就是 crap， 然后它其实真正的这个意思是击掌，然后我们经常会听到这个很多的这个电音里面会有这个咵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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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我们靠剪出来的啊。你的舌头也可以这样子吗？我还可以更快。舌头不行，对，我不行，我也可以。哎，我是哇牛逼！快吗？快。对，所以我们有没有听到的东西就是这样子，这样子一点一点哈，这是他们剪出来的。电子乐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，就是靠很多东西是靠剪出来的，就不是说靠真正演奏啊这样出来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可以在这里加点特效。哎，对，哎，刚才我们用那个警报声音可以放在这里。对，警报声音是不是进 dubstep 那个警报声音 drop 点燃我？对，很帅很帅。我们现在用了刚才我们选人的那个音色，然后把它变成了我们要的hi-hat的声音。hi-hat 就是我们鼓里面那个镲片踩镲那个东西叫做hi-hat。就是嗨嗨啊，真的好冷啊，这个人。OK，现在这就是有了这个地鼓、军鼓还有 hi-hat 的声音。对，我们这里这么多素材，对吧？我们这么多歌的素材，这么多歌剪成一首歌，这不太可能。但如果做成串烧的话，也没什么意思。所以我们还是用这个主题，用这首歌的这个主题哒滴哒哒哒哒滴哒滴哒，然后用它作为一个主题，然后对分段落，对然后把我们刚才采集的素材，然后我们再编好，把这曲子的框架先编好，是，然后完了之后我们把那些素材丢进去，这样的话会比较完整，对，比较完整，是不是？是，这里面有一段是想说你来演奏，可以，你觉得 intro 来演奏好，还是中间那个 breakdown 来那就演奏？中间咯，就是你第一遍找完了之后，突然间一安静下来，唰，然后我们哒滴哒哒哒哒滴哒，我来弹。这一段哒哒哒哒哒哒哒，我把这一段直接做成那个合成器了，就是一出来的话，会让人一听到是觉得是原曲，一听到是一个全新的一个东西，对吧？然后我们有了这个全新的东西，然后把它推到 drop， 然后再回来是纯钢琴演奏。drop的位置的话，我就想一小节一个人了。感觉他们在大乱斗嘛。对，然后分两次转，不同的人对，好，那就开干。这是一个非常枯燥的过程，你们听到的每一个音符、每一个动静，都是我们要输入进去，或者弹上去，或者拿鼠标点上去，然后每一个效果都是我们要通过各种插件把它弄上去，所以这个过程是非常非常漫长的。但是我们还是要尝试着去做一下，对，因为我们热爱音乐。哎，
哦，我们热爱游戏。对，我们在 Gameker 耶，好烂啊！这个广告，第一期就让我们卖Gameker 广告，真的。插的好硬啊。秋联机宝呢？秋联机宝爸爸，宝爸爸在这里。你用合成器录的话，我可以来弹，用一键弹。啊？怎么直接趴是什么东西？就直接就趴出来了。顺趴。那个顺趴，哈，那个顺趴，顺趴就是趴，你不用花时间嘛，就不用花任何时间在趴带上面嘛。哦，就我的话，我还要试一下嘛。瞬间爬出来，对，秒趴。我现在用这个，然后来录合成器的音乐，对，听到没有？我们选一个音色。这个音色还可以哈，可以。我刚我乱按的嘛。哎呀，还没弹住，没弹到，因为弹这里有点按不下去。对，这个我还是拿两这个手弹。键盘委屈你了。下面这段来段爬音吧。这个嘛，这个可以，可以，这个够吗？应该可以，我觉得。要钢琴吗？倒垂下线，会不会太暗了？这个是有点暗。这样可以吗？这种感觉还可以的，还行因为尤其这个 Mario 很帅啊，感觉啊 Mario。对。哎呦我的妈，头晕。我觉得还是需要一个合成器的和声音程色在里面。加点通。好，量化一下。对，刚提到量化，量化的意思就是，比如我弹的没有很准，然后让它自动的量化一下，就是它就会卡在那个小节的线上，然后就是对齐的意思，对齐节拍。对，对齐节拍的意思，对。可以吗？我觉得好像有点音色有点少。对，这种音色，这种肥的。怎么就形容词？听上去感觉不像有对标在甩吗？肥的。那瘦的呢？不，就是瘦的啊，不很瘦，肥的。你们知道吗？这个 HITS。我们在这里做了多久？我们后面一直坐了一个人，你知道吗？看他露了个头在他的辫子后面，你看。这个人，这是我们的摄影师。摄影师。哦。刚才那个挺好的，刚才有个。你呢？这个打电话过来，这个也是个电音大师，非常屌的，非常有个性。对，有空我们把他一起叫过来玩。係啊，佢嘅quả餅就我仲有時我自己清崩唔落嗰度，我個拖嚟拖去係出熟啦。哎，不要睡着了，哎，干哪了？快結尾啦！好，结尾，结尾，你好像有精神哦。剛睡醒。好，這樣簡單的編曲就什麼救啊？你那個還沒有搞啊？啊，那個什麼那個挑戰者那個還沒進來呢。對，這裡我還在彈東西。
就是这样子。好，这样整首歌的框架还是就差不多搞定了。哦，我觉得中间还是要加一段钢琴，那这个这么小，音域这么窄，怎么搞扯大它呗。啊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们优秀的音乐人，每个人都有一个技能。真的假的啊？啊！哇，拖了一个通宵，终于把这些素材和这个框架整理好了。然后我们后面还需要混缩，然后加一些里面细节的一些微调和一些音乐，都需要它加进去，会更完整一些。混缩我们叫 mixing， 我们怎么来说这个混缩？怎么来打个比方哈？就把所有的东西按照它的应该要的音量去调整好，下面它的 EQ。你这样要解释 EQ 了，这很难搞懂。我告诉你怎么去理解混缩这东西啊，就是你拍了照片之后 P 照片，好不好理解？好理解吧？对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再做个 limit 呢就是母带，其实就是提高我们的声压声场。因为电音这种东西 remix 这种东西呢，我们需要很多的电子的设备和 plugin 来插件来辅助来做，包括我们听到的刚才采样的一些人声，可能我们会把它变调，变成很多的处理方法，还是需要很长的时间。所以期待我们把它们做完，好不好？啊！但是我想睡觉，我要睡觉，睡完了也要继续做啊！我要先睡觉。
哎，话说，其实真的有人会看两个丑逼做音乐吗？